空气不好非常多，特别是街道上的汽车废气，引起咳嗽。今天煲了一道去非常的汤水，木耳南瓜莲子汤。这些材料都是对肺和去非常有很大的帮助。海带可以下火，化痰止渴，还可以排肝毒。利尿去湿美容，莲子下火，化痰止渴，润肺，还有安眠去疲劳的功效。木耳是人体的清道夫，它可以将残留在消化道中的杂质废物吸收排出体外。花生保护心脏，还可以润肺，有补脑美肤的功效。将所有的材料放水里泡半个小时。准备一个南瓜，将南瓜清洗干净，我们是连皮一起煲汤，将中间里面的籽和囊都去掉。南瓜可以润肺美肤抗癌，也可以利尿祛湿。白萝卜润肺美肤祛斑，还可以下火化痰止渴的功效。将它两头去掉，再将它的皮去掉，然后切块。干无花果润肺清热解毒，将它切开两边，这样煲汤更加出味道。姜片去皮，切两边拍扁，姜也有去腥提神的功效。鹌鹑在上面放一点面粉，用面粉抓1分钟，这样可以去掉鹌鹑皮肤上面的臭味。肚子里面所有的东西都要挖出来，口、鼻子都要压一下，洗一下，这样洗出来的鹌鹑才干净。将它的指甲剪去，屁股也剪去，剪的时候剪上一点，嘴巴剪去，脖子上面很多油，将它剪开，将里面的油去掉。将它的腿放肚子里面，半个小时后，刚才泡的材料已经泡好了，将所有的材料清洗多2遍，将上面的灰尘去掉。倒入冷水，熬汤一定要用冷水，这样才可以熬出肉的汁出来。然后将所有的材料都要移动一下，这样令到所有的材料不会粘锅，然后盖上盖子。所有准备后，打开炉，开大火。水开的时候将火转小火，再用小火煮2个小时。2个小时很快就到了。我们先去盖子来看一下，放一点调味料，盐。煲汤的时候我放的材料一般都是比较多，这样汤会特别好喝。材料太多了，将鹌鹑装起来，然后将汤上面的油去掉。鹌鹑煲汤不是很多油，所以这一点点油也没关系啦。这一道汤水就做好了，它可以保护心脏、通便、润肺、下火、利尿祛湿、去尘。工作在多尘的地方，多一点煲这些汤来喝。这一个视频希望你喜欢。好了，今天这一节就到这里啦，我们下一节再见。谢谢你的观看。煲汤的材料一般我都一起吃，汤好喝，材料一样好吃。